我今天朗诵的是《水调歌头》。明月几时有？把酒问青天。不知天上宫阙，今夕是何年？我欲乘风归去，又恐琼楼玉宇，高树不胜寒。起舞弄清影，何似在人间？转朱阁，低绮户，照无眠。不应有恨，何事长向别时圆？人有悲欢离合，月有阴晴圆缺，此事古难全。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谢谢大家。2号选手潘塔带来诗歌《观沧海龟虽寿》，大家掌声欢迎。请3号选手杨洋做好准备。尊敬的各位评委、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下午好。我叫潘塔，我朗诵的作品是曹操的《观沧海和龟虽寿》。东临碣石，以观沧海。水河澹澹，山岛竦峙。树木丛生，百草丰茂。秋风萧瑟，洪波涌起。日月之行，若出其中；星汉灿烂，若出其里。心生自在，歌以咏志。神龟虽寿，犹有定时。腾蛇乘雾，终为土龟。劳地浮力，志在千里。烈士暮年，壮心不已。盈缩之期，不但在天。养怡之福，可得永年。心生自在，歌以咏志；心生自在，歌以咏志。我的朗诵到此结束了，谢谢大家。สาธุแม่สาธุแม่สาธุ加油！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叫杨洋，
我是3号选手，我朗诵宣布的是岳飞的《满江红》。อาจารย์มีเซอร์ไพรส์ตลอดดิครูบามานะมีเซอร์ไพรส์ตลอด怒放冲冠凭栏处潇潇雨歇抬望眼仰天长啸壮怀激烈30公民沉鱼8000里路云和月莫等闲白了少年头空悲切靖康耻犹未雪臣子恨何时灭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穴壮志饥餐胡虏肉笑谈可以匈奴血待重头收拾旧山河朝天阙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穴壮志饥餐胡虏肉笑谈可以匈奴血待重头收拾旧山河朝天阙待重头收拾旧山河朝天阙สาธุ 我做了完毕了谢谢大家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是4号选手陈之南，今天我为大家诵读李白的《行路难》。李白，金樽清酒斗十千，玉盘珍羞值万钱。停杯投箸不能食，拔剑四顾心茫然。欲渡黄河冰塞川，将登太行雪满山。闲来取教碧溪上，忽复沉舟梦日边。行路难，
歧路经堪在，乘风破浪会有时，直挂云帆济沧海。我的朗诵到此结束，谢谢大家。我爱这土地，掌声欢迎！请6号选手周文杰做好准备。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是第5号选手周美英，今天我朗诵的诗歌是爱心的我爱这土地。ค่อยหักโลกนี่我爱这土地，爱心。假如我是一只鸟，我也应该用嘶哑的喉咙歌唱。这被暴风雨所打击着的土地，这永远汹涌着我们的奔放的河流，这无止息的吹刮着的激怒的风，和那来自林间的无比温柔的黎明。然后我死了，连羽毛也腐烂在土地里面。为什么我的眼里常含泪水？因为我对这土地爱的深沉。谢谢大家。行路难，请7号选手王美玲做好准备。周文杰加油！加油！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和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是6号选手。今天我要诵读的是《行路难》。行路难，唐·李白。金樽清酒斗十千，玉盘珍绣值万钱。停杯投箸不能食，拔剑四顾心茫然。欲渡黄河冰塞川，将登太行雪满山。欲渡黄河冰塞川，将登太行雪满山。闲来垂钓碧溪上，忽顾城中梦日边。哈哈哈哈哈哈哈！行路难，行路难，多歧路经安在。长风破浪会有时，
直挂云帆济沧海。长风破浪会有时，直挂云帆济沧海。行路虽难，我不言弃，愿你我共勉。我的诵读到此结束，谢谢大家。面朝大海，请8号选手彭昭万做好准备。尊敬的各位领导、老师、敬爱的同事们，大家下午好！我是1号选手王美玲。今天我朗诵的诗歌是海子的《面朝大海，春暖花开》。大海容纳百川，暖春昂扬生机，人们总喜爱乘着春风看大海，携着千丝万缕的情思，在这个绚烂的季节里，让我们一起面朝大海，感受春暖花开。从明天起，做一个幸福的人，喂马、劈柴、周游世界。从明天起，关心粮食和蔬菜。我有一所房子，面朝大海，春暖花开。从明天起，和每一个亲人通信，告诉他们我的幸福。那幸福的闪电告诉我的，我将告诉每一个人，给每一条河、每一座山取一个温暖的名字。陌生人，我也为你祝福，愿你有一个灿烂的前程，愿你有情人终成眷属，愿你在城市获得幸福。我只愿面朝大海，春暖花开。我的朗诵到此结束，谢谢大家。来，喷火请入是民族英雄岳飞，请8号选手彭昭万带来诗歌朗诵《满江红》，请9号选手李荣做好准备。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是8号选手彭昭万，今天我朗诵的是岳飞的《满江红》。怒发冲冠，凭栏处，笑笑雨歇。还望眼，仰天长啸，壮怀激烈。30功名尘与土，8千里路云和月。莫得行，白摇少年头，空飞去。靖康耻，犹未雪。程子恨，何时灭？驾长车，踏破贺兰山缺。
壮志饥餐无卤肉，笑谈可以胸母血。待从头收拾旧山河，朝天去。待从头收拾旧山河，朝天去。加油！尊敬的各位领导、评委，亲爱的老师、同学们，大家好，我是9号选手李荣。今天我诵读的是《诗经·国风·周南·关雎》。อ๋อคืออย่างนี้ 关雎鸠，在河之洲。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参差荇菜，左右流之。窈窕淑女，寤寐求之。求之不得，寤寐思服。悠哉悠哉，辗转反侧。参差荇菜，左右采之。窈窕淑女，琴瑟友之。参差荇菜，左右芼之。窈窕淑女，钟鼓乐之。诗经·国风·周南·关雎。关雎鸠，在河之洲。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参差荇菜，左右流之。窈窕淑女，寤寐求之。求之不得，寤寐思服。悠哉悠哉，辗转反侧。参差荇菜，左右采之。窈窕淑女，琴瑟友之。参差荇菜，左右芼之。窈窕淑女，钟鼓乐之。祝有情人终成眷属。我的诵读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谢谢9号选手的精彩朗诵。尊敬的各位领导、各位老师、各位评委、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是十全十美的10号选手。今天我朗诵的是
热爱生命。我不去想是否能够成功，既然选择了远方，便只顾风雨兼程。我不去想能否赢得爱情，既然钟情于玫瑰，就勇敢地吐露征程。我不去想身后会不会袭来寒风冷雨，既然目标是地平线，留给世界的只能是背影。我不去想未来是平坦还是泥泞，只要热爱生命，一切都在意料之中。只要热爱生命，一切都在意料之中。我的朗诵到此结束，谢谢大家。尊敬的各位评委、各位老师、亲爱的同学们，大家下午好，我是11号选手。今天我朗诵的是《再别康桥》。必须。บอกหลับเลย轻轻的我走了，正如我轻轻的泪，我轻轻的照出我又在悠悠的在水底张扬，在康河的柔波里，我甘心做一条水草。那余荫下的一潭，不是清泉，是天上虹，揉碎在浮藻间，沉淀着彩虹似的梦。寻梦这一只长篙，向青草更清楚漫溯，漫在一船星辉，在星辉斑斓里放歌，但我不能放歌。悄悄是别离的笙箫，夏虫也为我沉默，沉默是今晚的康桥。悄悄的我走了，正如我悄悄的来，我挥一挥衣袖，不带走
一片云彩。我的诵读到此结束，谢谢大家。